重新定义亲子角色，从管理者到同行者。妈，你不要再看我手机了，好不好？我只是担心你是不是被坏朋友带坏了。你不信我就算了，但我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这段对话像不像家中某个傍晚传来的争执声，就像一个讯号断断续续的聊天室，两边都开着麦克风，但彼此完全听不懂对方在说什么。青少年开始筑起一道墙，父母则频频敲门，快开门，我是为你好。然而每次越为他好，门就关得越紧。这是不是一场角色误会？我们以为自己是导航员，其实被孩子视为监视器。我们以为是守护者，他们却觉得我们像警察。那么亲子之间真正该扮演的角色是什么？本课程将带你重新理解为什么现代父母该从管理者转型为同行者。现代家庭像企业，家长像部门主管，安排作息，检查进度，定目标，谈 KPI 学业表现，给回馈，奖惩机制，还有定期评鉴，期中期末考。孩子在这种系统里活着，无论多努力，总有种被管理的压力。13岁的安安曾这样形容她的妈妈：她不是我妈，是我经纪人，每天排满我所有行程，还要我回报心情指数。安安妈妈不解，我只是希望她能有规律生活，这样未来才会好。听起来是不是很合理？但从孩子的角度看，这更像一种温柔监控。当父母全力想控制结果，却不知孩子真正渴望的是被理解的过程。亲子角色的紧张来自一个核心问题：我们是否愿意放下控制，走进关系？在一场校园讲座中，讲员提到，孩子不是你掌控的物件，而是你陪伴的旅人。一句话让底下的家长点头如捣蒜，也让青少年们偷偷笑出来。陪伴听起来很温柔，但真要落实，却让许多父母心惊胆跳，因为这代表你不能再用因为我是你爸这种话止住对话。你不能只要结果却忽略过程，你不能只强调对错，而要开始问感受。那我是不是就什么都不能说了？难道要当孩子的朋友吗？不，这正是我们常见的第一个误区，从权威一头跳到完全放任。同行者不是朋友党，不是什么都 say yes 的讨好型父母，而是清楚自己角色，也愿意尊重孩子节奏的人。同行者懂得适时引导，不抢方向盘，知道什么时候该说，什么时候该静静地在一旁，就像登山领队，走在孩子身边，不代替他爬，但在他滑倒时，有一只手伸过来说：我在这，没事。从管理者转为同行者，要先学的3件事：一，少一点指令，多一点提问。还记得你最近一次对孩子说的话是什么吗？是赶快写作业，还是你怎么又滑手机？管理者喜欢下指令，同行者则懂得问问题。你这段时间压力大吗？你滑手机是在找放松，还是在逃避？一个好的提问，打开的不是答案，而是心。提问是信任的起点，也是关系的粘着剂。2，少一点监控，
多一点信任预设。14岁的国燕说，我爸妈对我很好，但我总觉得他们心里一直怀疑我。我们以为给孩子自由，他们会变坏，但研究显示，若孩子能感受到父母的基本信任，反而更容易主动回报诚实。信任不是天真的不管，而是在日常互动中有意识地告诉他，我知道你在学习负责，我相信你。从你又没写功课到你怎么安排时间比较好，这种细微的语言转换是从管理转为同行的步伐。3，少一点急着纠正，多一点耐心倾听。一位妈妈曾说，我一看到孩子犯错，就忍不住想讲道理，好像不纠正就等于放任。但孩子真正需要的，可能不是一段大道理，而是一句，我知道你很懊恼，你愿意说说吗？同行者知道，不是每次都要解决，有时候只是一起坐着，安静地等孩子打开心。当孩子感受到你是真的想理解我，他才会慢慢学会，我也愿意让你走进来。17岁的俊泽某天骑车摔伤，通知妈妈到急诊。妈妈赶到现场时，第一句脱口而出的是，我不是叫你别骑车吗？俊泽当下冷眼一瞪，我受伤了，你只会骂我。妈妈事后说，我不是不担心，只是我怕他没学到教训。但这一瞬间，他终于明白，他一直在当管理者，却从没学着如何当一个愿意陪他跌倒的母亲。从那天起，他学会改变语言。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痛吗？我陪你。后来俊泽说，那一刻我才觉得我不是一个人在承担。同行者的价值不是掌控人生，而是一起成长。当我们从管理者转为同行者，我们会发现，孩子的成长不再只是目标清单，而是彼此共度的旅程。关系的深度来自每次愿意倾听、放手与信任的时刻。父母的角色不是指挥台上的导演，而是风雨中陪他走过的旅伴。成为同行者不是放下责任，而是调整姿态，不是不教导，而是不压迫，不是不设限，而是不控制。当你愿意改变角色，孩子也将从对抗转为开放，从排斥你的人变成愿意和你分享世界的那个人。结语从我为你好到我与你一起。我为你好在孩子耳中常是压力，但我与你一起却能成为靠山。亲职不是让孩子照我们的剧本演出，而是一起写下那段属于你们的故事。当你愿意成为同行者，你会惊喜地发现，那不只是孩子的成长旅程，也是你自己的。从今天起，不妨问问自己，你是站在他面前对他发号施令的管理者，还是走在他旁边愿意同行的父母？答案就藏在你愿不愿意停下来，听听孩子心里真正的声音。